上世纪六十年代初期的香港正是动荡的年代，街上到处都是摊贩和工人，还经常能够在红灯区看到一个沿街乞讨的小女孩。虽然年纪尚小，但早已看尽人生百态。她就是惠英红。出身贵族的惠英红是满清正黄旗的后裔，但无奈家道中落，为了生存下去，惠英红从三岁开始就跟着母亲在街边乞讨，居无定所，没钱上学，日子过得十分艰辛。早期很多军人都会到湾仔休息，惠英红便和妹妹抱一堆小杂货在街上等待那些军人，有时候说点好听的话，还能够从大兵那儿得到一块钱或者是汽水等。12岁，惠英红看到了一则招聘伴舞广告，惠英红决定试一试。虽然她没有任何舞蹈基础，但她依旧凭借着自己的努力，从伴舞的位置慢慢站到了主舞。直到她14岁的时候，有人问她要不要试一试演戏。不想一辈子做舞女的惠英红答应了这个邀请。灵气十足的惠英红很快就被导演给相中了，并且极力推荐她饰演《射雕英雄传》中的穆念慈。在下穆毅，这是小女念慈。这之后，惠英红成为了邵氏基本演员，也开始和大导演合作。穆念慈之后，惠英红也被贴上了打女的标签，所以大多是拍摄一些武打片。不过真正让她名声大噪的还是刘家良。在惠英红还没有什么名气的时候，刘家良的很多电影都邀请惠英红出演女主。1981年，惠英红主演刘家良导演的电影《长辈》。惠英红也凭借着这部电影获得了第一届金像奖影后，甚至当时邵氏新加坡总部发了一封信，信上提到如果拍武打戏的时候没有惠英红就不用拍了。但是惠英红的热度只有10年，进入90年代的香港文艺片迅速崛起，武打片变得不那么吃香，人到中年的惠英红也从女主变成了女配，渐渐没有了资源。从众星捧月到无人问津，惠英红一时间无法接受这样的事实，她开始封闭自己，因为长期的情绪压抑导致她患上了抑郁症，严重想要结束自己的生命。在她44岁的时候，她写了一封遗书，准备和这个世界说再见。在此之前，她给朋友打了一个电话，之后便吞下了30多片安眠药。但好在朋友感觉到她的不对劲，冲到她家之后将她送进了医院，这才抢救过来。多年之后，惠英红也表示自己做过最错误的事情就是自杀。自杀未遂让她明白不能够将自杀作为生命的结尾，所以她开始配合治疗，并且低调的付出。只要有剧约，她大多都会答应。直到2001年，她终于迎来了人生的第二次转折，她出演了许鞍华导演的电影《幽灵人间》。惠英红在电影中的演技令人眼前一亮。其实我到了香港，才知道原来我是小老婆。之后还收到了《无间道2》和武侠等电影的邀约。惠英红在50岁的时候，凭借着电影《心魔》夺得了金像奖和金马奖双料影后。惠英红完美的诠释了什么叫做涅槃重生。但是在惠英红心中一直有一个没解开的结。当年有位美国水兵去越南打仗的时候，前一晚向惠英红表白，但是去了之后再也没有回来的消息。这么多年，惠英红依旧在等待着这位水兵。他表示如果水兵回来向他求婚，无论什么时候他都会毫不犹豫地答应。可惜没有如果。惠英红经历了从云端跌落后的落魄流离，直到50岁的再次成功，他明白每个人都要学会和这个世界和解，和自己和解，这样才能够踏破荆棘，让自己变得更加强大。